清葵公主，衣裳给您送来了，您更衣吧。我费尽心思替你减负，你倒好，又修炼起来了。要做你的天妃，必须跟你并肩而立才行。既然这样，我就给你开个小灶吧。他没有见过果实，不知道行不行。你深夜来到玄黄境，触及灵符祖师设下的法阵，可是为了这法器？这纹样是冬秋之物，你为何要取冬秋的法器？我神君，鱼龙上仙说三千年一结果的香蜜果熟了，派发给蓬莱将去20枚，让咱们派人去取。就是那个三千年一结果的香蜜果，此物真能助人精进修为。推云仙师，我来领我的果子。不好意思啊，这个香蜜果没了。分完了。仙师，我们来领果子。哎，好好修炼啊。多谢仙师。听闻公主好学，散学之后还求神君单独补习，不才身为尚书囊的副执教，虽然没有神君的那般法力，但单独只教公主几招还是可以胜任的。启禀天帝，碧琼仙子和兽族少君在外面吵起来了。碧琼仙子大喊：“仙妃是冒充的，侍卫正在阻拦。”神君，碧琼仙子在九霄云殿外大喊：“公主是冒充的天妃。”什么？天帝已经将她请进殿内，你快想想办法吧。这一天还是来了。退后。光清葵，叩见天地天后。